好，兄弟们，咱们看一下，克制直接出了一把大克，对吧？但是观战房大克对战房，阵法倒是都揣对了，但是对战方刘修被大克了。观战方开了一把云针大克对战方阴阵啊，大克走一波。猪圈加油！哎，不对，大克走一波应该叫七猪加油，猪哥加油，反超观战方，对吧？要给别人一点信心，这样打出来的赛事才是叫精彩。真出一把大克啊！观战方，而且还有一术啊，一术二术都在手啊。对战方直接没有抢一术二术啊，很伤啊。一决胜负来了。对战方开始也是上的大堂啊，牛蟹火好像从最开始都是上的大堂的。这封印封的毫无办法，地府一把驱散，对战方也出了一把方阵啊，但是他们方阵没速度啊。观战方护将哥来了一把变身，变身这是为之后干人做准备吗？上一场是狮驼吗？牛西河好像不是狮驼吧？上一场牛西河是狮驼吗？我记得好像也是大堂喽。地垒拍一拍，输出在的。对战方被大克，他蛇输出低很正常啊，而且观战方这是在云阵啊。地府继续一把驱散，再把木匠哥被封了，就是不知道会不会破血啊。毕竟木匠哥踩了塔的，会不会给他吃一把破血皇宫，对吧？对战方大堂平砍叠漫天啊，这伤害被大克之后砍一千都来了，大克太伤了的。这一把的话，观战方木匠哥招宝宝，要么招宝宝，要么直接就是一把输出哦。现在观战方两条蛇都出来了，很强势，对吧？说不定会给对面来一波连番技，把蛇给干飞一个。方寸山一把碎杀啊，没有封中啊。观战方紫萱直接来了一个水清诀，给木匠哥吃一吃。再把木匠哥的话，应该会来一把连番技吧？连番技点一下对战方的蛇啊。对面的方寸也水了一把，我去，这打两千多，宽战王蛇咬过去咬四千啊，这蛇不是一个档次的，真的是一把连番技点杀对战方一条蛇啊，宽战王大克对战方啊，对面女王墓一波群秒，这伤害不怎么低啊，
一把避雷带走对方三号位宝宝。带把的话，下一回合观战方的女伐木要出手了。看一下观战方的女伐木能秒四千不？毕竟这一把大克啊，能秒四千就很牛逼了啊。帮吹一把灵神啊，笑女长刀走一走，防止出罗汉啊。对战方带踩塔，他狂踩塔出去之后肯定是狂笑女的啊。这个蛇咬过去都是四千多啊，扛不住啊。观战方大克对战方啊，大克10%，这差距就很厉害了。女拔木出手了啊，这伤害还行吧，秒了个四千啊，秒宝宝。刚刚是应该是对面辅助出手了，把方寸的分身给破了。就现在的话，观战方的方寸被封了，很伤，真的，这封的明明白白的。一把金星还好，方寸解封，但是没用啊，解封再回合方寸还是不能出手啊。现在不论是打 PK 还是打单 P， 方寸都是卡住方寸啊。我记得以前好像方寸有医术的，然后之后和女儿村比不过医术方寸就变成卡术了。对方大的官府一把很少，不会把自己不会被震死吧？四刀砍过来啊，这个蛇居然还扛住了。女帮继续一个召唤小幽灵啊，我去，直接12000狂绿的，很伤啊。这回合的话，女拔木应该会输出了，毕竟四个幽灵呢、啊、这四个幽灵输出过去扛不住的啊，把对面的宝宝清一清啊。要么清宝宝，要么就是继续一把连番技点杀那个范某啊。紫萱一把笑女长刀，先给他愤怒笑一笑，对大克肯定伤啊。对面给女王物来了把金，来了把水清，他来水清是怎么整？准备来波点杀局吗？肯定是点不了的，他跟女王物走一把水清干嘛？抗风啊。三千，观战方的蛇打过去都是四千多，爆一下就不得了了。哦，我还以为对面是三号位宝宝哎，女王物原来是一号，他是阵法。一把地七走一走，四千三千三伤害还可以啊。小幽灵，小幽灵，小幽灵。再把观战方该出手了，水条开一开，血条。都喜欢看到血打。对的话，那个藏血那应该是一个地府吧，地府还是普陀要废了，目前已经是残血了。观战方方寸一把顺势直接命中100%，小死亡开始点杀了，点杀对战方的大同官府。这一把这个蛇咬过去又是一个5000多啊，完全扛不住啊。8000，我去，这输出过分了的。这张大唐一把平砍叠漫天，这一把这个漫天能砍死这宝宝吗？应该砍不死吧，还有这么多血，还差一点点啊。木江哥一把连番技点杀对面的土豆老板，估计是凉了，毕竟咱们观战方还有个女拔木啊，直接倒地了，女拔木还没出手，对面还出了一个宝宝，
吕八木一把嗜血之剑点着，对战方，我去，那个是要死吗？不会吧？对面那个是叫什么血的？那是什么门派啊？地府，地府马上扛不住了，方寸一把碎杀，这个蛇咬过去2000多，太疯狂了，这5000。一把壁垒1800，伤害还行啊。再把这个逆劈过去能带走吗？3000多，3200，差一丢丢啊，估计还差300血。来，小幽灵抓飞，哎我去，就剩一丝丝的残血，居然没死啊，这个蛇的命真大。再把的话，观战方木匠哥应该会变身，要么就是一把破血轻宝宝，对不对？对战方现在没有轻宝宝的能力了吧，大唐已经倒地，宝宝的话他宝宝就3个，轻宝宝也轻不了了，现在观战方占主流了。再把观战方2条蛇咬过去，输出是爆炸的，轻轻松松爆一爆，10000血不见了。对面狂加血的，的普陀给蛇起了一把波澜，你起波澜应该没用啊。观战方这条蛇打歪了，打到小幽灵身上了。你起一把波澜，观战方的宝宝全跟的话，估计你还得飞啊。2700，对面的蛇全部打歪了。木匠哥直接一把变身啊，还是能输出的。粉末魔焰秒一秒，我操，这爆的有点多哦。观战方吕八木一把金切，先回个血再说。一劈发山来了，估计是劈不死的，劈不飞了，还是差一丢丢血，又差一点点啊。再把狮头盔出手了，观战方的方寸比对战方的方寸速度快啊。直接碎杀给他吃吃。没有封方寸，直接封吕八木，居然没有中啊！这吕八木的抗风有点高啊。对面拉起了大唐，直接一个防圈之息继续倒地啊！直播取号不？兄弟，现在没时间啊，现在咱们直播放 PK 啊！你看，把这个 PK 放完好吧？连番技继续一把点杀对面的这条蛇，2刀3刀直接飞了。对战方吕八木一把金青，先飞出血，焚火魔焰走一走。对面有罗汉，这焚火魔焰秒不动啊！一批发山来了，走你4500 ，OK 的。再把这个逆批发山应该是暗爆了吧？平时打3000，估计是爆生死了吧？这。没爆生死诀应该打不到这么多的啊。主要还是说这大课之后，这狮驼基本上点谁谁倒了，除非他对面狂贴的。对战方方寸来了把分身啊，分身之后观战方就封不到他了，不好封。
贼难受啊！还好对面有罗汉啊，假如说他蛇倒了还没罗汉，那更加难受啊。现在对战方又招了一条蛇出来，继续一把逆劈劈宝吧。2000，这逆劈劈不动啊，这300。这把观战方又是一波点杀局啊，这把小死亡点谁？观战方一出一把笑女长刀，防止对面出军星，接着就是一把催眠，很疯狂。土豆刀又起来了，我去你妈的，这风神鱼这蛇咬谁？咬了个5000多还行啊，这输出。对战方大唐一把平砍，这怎么才打2000多？焚火魔焰走一招，你就给我炸！对面土豆哥居然扛住了。一把逆劈过去，能不能扛住？4500吗？3300，扛住了。你们说他会不会继续一把连番技点杀那个右边的那个范魔，把范魔干死，再把左边这个蛇干死，对吧？对面又基本上回到解放前。方寸一把顺势给对面吃一次啊，对战方的方寸直接被命中吗？这是封的对面的方寸啊，不一定啊，再把是点杀人啊。这蛇咬一口2000多，真痛啊！8000，这输出太暴力了。真的是一波点杀，点杀荣耀启航，这是个普罗吧的。1800，1400，1200，估计扛不住啊！这荣耀启航，观战方还有一个女玩部，除非女玩部来了一波狂点。还好没舔啊，直接对战方荣耀老板动了一把小死亡，一把小死亡倒地了，挺伤。逆劈来了，2700。1188指挥一个背头牛逼，这条蛇又咬歪了，咬了一个6000。观战方二号位逆劈没蓝呐，这张大唐土豆哥一把很少，估计又扛住了这个蛇。又没砍死啊！这逆劈能扛住吗？这逆劈还有个逆劈费率吗？这嘴开过光了，
对吧？咱们七度老板估计恨死我了，他妈的都叫了你要飞要飞，绿个锤子啊绿，对吧？绿个锤子，那个蛇绿了很伤啊。对战方的蛇啊范魔啊召唤出来一个死一个，这一把的话对战方那条牛估计范魔也得死啊。这一把又是一波点杀局啊，没有干那个范魔直接干人啊。一份你来结算一下工资。直接一把破血开始点杀，对面来了一把狂贴的，不一定会死啊，就看观战方是不是。好吧，这一把观战方来了一波狂点，没舔的话应该是死了，毕竟女麻木可以来一把嗜血之技点杀的，说好的风头不错。那就对吧，为了对战方狂喷观战方对吧，这狂喷观战方会不会在区里面被人偷袭，听说你在狂喷钱塘江包偷袭你的，这你妈城都不敢出，只能自己去刷刷副本对吧。上一把点杀失败啊，这一把还能继续点吗？大仓不对，陆强哥不知道还有没有破血狂攻啊，有的话还能再点一波啊。观战方这个蛇直接咬过去，直接一个6500带走对面四号位的一个宝宝，扛不住的。还有一条蛇啊，直接一个7600再带走一只宝宝，很伤啊。这两条蛇完全是当4000伤害在用啊，这两条蛇的伤害估计在4500。观战方的女麻木直接来了一把召唤小幽灵，出了3个啊，目前场上4个小幽灵可以秒4次。哎，说到这个，观战方的女麻木应该有那个大招吧，观战方女麻木应该有那种秒10的大招吧，对吧，让这4个小幽灵死了，然后把这两条蛇给吸收了，直接放一个秒10的大招。没有吗？没有点那个经脉，还是说现在没有那个经脉了？点了疑似哦。对面的三号位宝宝直接绿了，什么时候打符阵的时候他们点一点那个秒时的经脉，看一看到底有多牛逼啊。再把女麻木一把嗜血之技点杀对面的大唐土豆老宝，扛住了，居然对面顶了一个小四海啊，但是感觉应该没什么用啊，观战方有医术，说不定拉一把须弥对面那个土豆老板就倒了。这一把看观战方医术会不会拉须弥直接干人啊，疑似秒四啊，一个秒九一个秒四，是这样的。包拉，不知道啊，对面的土豆哥估计就700到800血吧，估计就刚刚砍的那一个小四海啊。观战方医术没拉虚拟啊，来了把笑女长刀，防止对面出金青出罗汉啊。右边小死亡谁呀、啊？补了个豆儿哦，看不到啊。看不到小死亡多少回合、啊、哇，这一口这个观战方的蛇打了一个6000多啊，对战方继续召唤了一条蛇，但是没用啊，你召唤一条蛇下回合就给你干死对吧，下回合观战方木匠哥3刀教你做人，3刀10000。这一把又到了咱们点杀局啊，就是不知道这一把是点对面的大唐的还是点这个蛇，
反正感觉这是点谁谁翻译，就看他们能不能扛住啊。假如说对他们的大唐来一波防御，再点杀的话，估计就要失败啊。关大皇方寸来了一把凝神术，这什么鬼？项羽长刀走一走啊！我去，这个时候又开始发飙了，3600啊！中了五粉啊，木匠哥，不知道他会不会舔啊？还好没舔，一把尸魔带走一只宝宝，再来一刀，差一点点两只啊！对大皇的蛇咬过来，咬到小幽灵身上，很伤啊！直接一把嗜血之技点杀10000啊！这女八木真他妈的不讲道理啊！对战方的这个范博又没血了，观战方会不会拉须弥？兄弟们，没办法，对战方直接一把大克啊！假如说不是大克的话，还有的打。咱们七柱老板牛逼的，只会那么暴力。蝴蝶拳都被他干趴下，对吧？他这小死亡肥厚没减啊！这小死亡有时候，听他们说有时候可以十多肥厚小死亡啊，十多个肥厚的小死亡不起来的。这一把木匠哥会不会来一把飞机啊？有机会啊！直接来了一把平砍绝漫天吗？直接带走，我去！对战方的这个蛇也是暴力啊，结果咬了观战方少尉宝宝，自己被反震死啊。对面这个蛇很伤啊，对面怎么说？对面在说什么话？没有啊。很晕啊，刚刚那个蛇咬过来，我操，把自己给震死啊。扛不住，扛不住，打鸡鸡扛不住，这大克太伤了。对战方而且还没有速度哦，应该对战方都就没有想过抢速度对吧？你看他变得化粉卡，一把尸魔又带走一只宝宝，再来一把尸魔带走两只宝宝，看当前。666，钱塘江100多票，扛不住啊，兄弟！关大方斧头直接一把破甲开始点杀对战方的女拔木了，这把女拔木的话估计也要倒啊，扛不住啊。地府一把金青，5600的伤害还行，我操，又是个9700，扛不住啊。这把9700扛不住啊，真的，这把是真扛不住。对战方的方寸园长老板，园长在直播间吗？我看园长在不在直播间啊？你被干得明明白白的。园长的那方寸，我记得也是好几十万的，上次给他估价。居然连这个蛇一刀都扛不住啊！这时候太猛，真的。这把开始收割了，无间地狱开开啊！直接小死亡点杀，没有开无间啊！这个蛇咬过去2000多、6000多，这伤害暴力啊！一把连环技点杀对战方的女拔木，直接两刀拼切了。在园长这个号150万吗？那么贵的，上次我给他估价，他装备嘞，
上一次给他估价看他那号高连力破的十一技能的居然是一个野生的，我看到有一个十一技能的高连力破真牛逼啊，芝芝啊，结果一看居然是一个野生的，我去，几十万打孤战不行啊，咱们只飞强就行了，对不对？几十万照样进八强，进十六强，对吧？假如说你们不信，你们可以投个几十万来加入一下我们公会，你就知道了。就是他那个野生的那只原厂那只高连力破，资质超暴力，我去！好，对战方刘西和咱们猪哥没扛住啊，咱们观战方猪哥获胜。